市长福特主持今天的会议，与其他12名市府执行委员会的成员对削减价值1亿加元的市政服务最终报告进行辩论，听取市民的意见。如果每位出席的市民都按规定做2分钟的发言，预计这次会议将持续16个小时。福特表示，委员会的成员准备整日整夜不间断地听取公众的意见。他在会议开始时说，审核削支报告对于找出可以节省的环节、提高服务效率以及避免未来财政困境都是必须的。他随后又表示，并没有准备为了削减预算而关闭图书馆。市长和市府经理潘纳切提分别发言后，出席会议的公众于今早10:20开始轮流发言，时间从每人5分钟缩减到2分钟，另加1分钟由市议员提问。福特于今年初提出削减市府预算开支7.74亿加元，在今年7月举行的一次公开听证会上，有300多名市民出席，就一些具有争议性的核心服务项目被砍发表意见。那一次的会议持续了近21个小时。